下来呢，就是再分享一下我的这个出行的化妆刷包。这个刷包里面呢装的都是一些我常用的化妆刷，以及还有我常用的一些眼部几件套美妆工具类的。首先就是我常用的几把刷子了，我先从底妆部分开始。我常用的2把的粉底刷就是这一把弯刀型的平铺刷。这把刷子呢，就是能让底妆呢铺的非常的薄和透和均匀，而且能把底妆呢发挥到最大限度的一个延展性，更省粉底液。然后这一把刷子呢就很适合作为抛光或者是上出那种无粉感，能保留底妆的原生感的底妆的一个底妆工具。如果是有预算的姐妹可以无脑闭眼去冲。它的刷毛还有它的整个刷子的质感各方面都做得特别好，很亲肤很柔软，上在脸上的一点没有扎脸的感觉的。其次还有这一把就是我25年度分享的最多的这把遮瑕刷，这种斜坡面的很贴合面部的曲线的同时，而且铺出来遮瑕呢就是跟底妆能融合的特别自然和均匀，并且呢它也是可以把它当做一个纯刷来用的，就属于一个多功能性的刷子。再其次呢就是我几把常用的腮红刷了，大家可能会觉得腮红刷有必要准备那么多嘛？但我自己呢平时上妆呢是有的时候是会用一些腮红液或者腮红棒、腮红膏，我就会常用这一把它哥115的这一把斜坡头的刷子，它铺出来的腮红呢它会更均匀一点，然后也会更清透。其次呢就这2把蛇形的刷子，蛇形刷子这一把呢是大一点的，小一点呢我会用在这种局部增加那种层次感的话，我会用这种小的。然后这把大一点呢就很适合上一些不太显色的腮红或者是那种裸色系的腮红，我会用的这一把，它的抓粉力和试粉力它会更均匀一点，更优秀一点。电热睫毛夹之前没有跟大家分享过，这个是我最近新入的一个比较迷你型的，然后它是那种分段式夹睫毛，会更加精准，也会更加好掌握。就是眼头啊，或者说眼尾那种短小细小的那种睫毛，它每一根它都能照顾到，就3秒速热，分分钟就夹出那种飞天睫毛的啊。然后把刮眉刀也是在我笔记里面分享过很多次，刀柄呢是这种铝合金材质的，然后刀头呢又是那种不锈钢的，然后有2道安全防护网，所以新手姐妹用它刮呢就是无脑闭眼去刮它，不用担心会刮烂刮破皮肤的那种。这把刮眉刀我要力荐给我们所有的姐妹们，真的顺滑到不行，短小细小的那种眉毛它全部都能给你刮得干干净净的。眉部的话我有常用的就是 ABH 的这个双头的眉笔和 Kiss Me 的这个染眉膏，这个染眉膏我已经自用了10年加以上了啊，就是刷出那种野生毛流感的那个定型效果，只能呈现的特别好的那种，这种极细的能画出那种绒雾的那种毛溜感的眉毛。然后它就是比较适合我们亚洲人的这个色号 medium brown， 就比较适合我们亚洲人的这种自然发色。胶笔和眼线液笔呢通常用的就是这2个，大家也可以去截图。这个我已经夸烂了啊，它就既顺滑，然后呢又防水防汗，特别适合新手姐妹。我用的这个是一个棕色，是那种特别自然和柔和的那种眼线，然后来点痣啊，或者是用它来加深一下眼尾这个地方都可以。笔芯啊，还有它的刷毛这一块都特别顺滑。睫毛打底和睫毛膏依然是这2个，大家可以去截图，这2个就是1+1大于2的一个效果，就是睫毛夹这3个就刷出来，就是你一整天的睫毛都不带塌陷的，真的就是那种电眼太阳花睫毛的那种感觉。双头修容笔的话，这个之前笔记里面也有跟大家分享过，就它是那种笔状的嘛，所以它对于这种鼻子啊，这种局部的地方，鼻头的这种局部地方，它特别友好。就是它修出来的笔影呢，也不会显脏。就04号色呢，也比较适合我们亚洲人的这个色号产笔了。这个其实我有的时候是直接把它当做一个眼头提亮，或者是当做一个眼影铺色来用的。它里面呢是有一点点那种香槟底色的，特别自然，眼头上或眼中啊都很加分，就能让眼睛很灵动的那种感觉。